家看到这个是我们的所谓的室内定位的一个解决方案。那有几个重点大家可以看一下，第一个是我们透过的是一个叫 UWB Ultra Wideband 的这样的一个技术，它跟其他的室内定位的方式有很大不同哦，它低功耗，而且它的距离跟它的这个精确度都会比其他的来得好。那一个很简单的 demo 很容易让大家了解哦，这就是我们的感测器。那我们感测器呢，要去侦测它之前，我们必须要在四个不同的角落高空上面去架设我们所谓的 gateway。那架设完 gateway 之后呢，就会像这张图一样哈，它会做一个类似像三点定位的概念。当我的 tag 传输我的 data 到我的 gateway， 不同的 gateway 因为不同的距离，所以它传输的时间会不同。那这样就可以计算出我现在它的即时的位置在哪里。我现在做个很简单的测试哦，我把这个tag 我移动了位置之后，我从我这样子一个后台管理系统就可以马上看出它实时的轨迹，还有它最后的位置在哪里。好了，我又回来了，浅显易懂，谢谢各位。